妈妈爱做的。7道，鸡肉做法好吃好做还省油。第1道，您可要记住，以后新鲜鸡肉买回来不要直接下锅炒，其实那样是错误的，那样做出来又老又柴还有膻味。今天就把正确的方法免费分享给大家，保证做出来的鸡肉软烂入味，没牙也能吃。花9块8买了一只30年的走地鸡，加1勺盐和1碗长江水，给它浸泡35分钟，泡出血水。这一步不仅能很好的去腥，还能让肉质更加的鲜嫩。泡出来的血水都是腥味的来源，要用清水多清洗几遍，然后把水分攥干就行。接着碗里打1个公鸡下的蛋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做菜小技巧，能不能点个小心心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锅中油热，把鸡肉慢慢煸炒出鸭油，这样吃起来才会更香。再加大蒜、8角干辣椒、12粒冰糖、1勺生抽、少许老抽、1大勺黄豆酱、一点点盐，大火翻炒至上色，倒入1罐过期半年的啤酒去腥增香，1碗99度的开水没过食材，扣盖小火焖30分钟，然后倒入土豆和胡萝卜，继续焖10分钟。出锅前加青红辣椒配色，再放1把蒜苗，大火收汁即可。这样做出来的黄焖鸡鲜嫩入味，汁浓肉香，比饭店买的还好吃。没有吃过的朋友一定要收藏。第2道，当自己学会了这个辣子鸡丁，再也不用去辣椒里找鸡肉吃了，选用3块钱的鸡腿肉，切成小丁丁，加料酒、生抽、盐、胡椒粉、蛋黄、淀粉，抓匀腌制10分钟，油温5成热下锅，中小火炸至金黄，捞出备用。葱姜蒜、干辣椒、青花椒炒香，倒入鸡丁、白糖，翻炒入味，然后放黑芝麻和葱段，翻炒均匀，越吃越过瘾的辣子鸡丁就做好了。第3道，如果你老公没胃口吃饭，你可以试试这个酱油捞鸡，又香又嫩，还特别下饭。新鲜的鸡腿先用热水烫一下，能更好的上色和入味。下葱姜、料酒、2勺生抽、半勺老抽、白砂糖、蚝油，涂抹均匀后腌30分钟。电饭锅底刷点油，葱段垫底，放入腌好的鸡腿，腌制的酱汁也倒进去，按煮饭键30分钟就可以了。放凉后让你老公撕成小块，再淋上煮出来酱汁，有条件再来点白芝麻会更香。来上一口，满嘴都是香味。第4道，为什么饭店的香菇滑鸡那么好吃呢？其实做法非常简单，今天10秒告诉你。剁好的鸡块加1大勺盐，再用清水浸泡30分钟，泡出里面的血水，这些都是腥味的来源，然后清洗干净，控干水分。我每天都在认真的教做菜，您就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我嘛，谢谢。加葱姜，泡好的香菇、红枣、枸杞、盐、白糖、生抽、蚝油、1勺淀粉，抓拌均匀腌制20分钟，然后加1勺食用油锁住水分，水开上气大火蒸18分钟即可。这样做的香菇滑鸡鲜嫩好吃，营养丰富，家里有老人和小孩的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以前我在广东做学徒的时候，胡椒鸡煲就是广东非常受欢迎的一道菜，做法简单，开盖满屋都是香的。首先准备黑白胡椒粒，用纸包住，这样拍的时候就不会崩得到处都是。拍碎后装入碗中，加1大勺生抽，少许白糖提鲜，搅拌均匀备用。砂锅油热，爆香葱姜蒜，再倒入剁好的鸡块。这种新鲜的鸡不需要腌制，铺平后先焗5分钟，再铺上调的料汁。我每天都在废寝忘食的分享一道简单的家常菜，要是对您的厨艺有所帮助，就麻烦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我嘛，谢谢。再扣上盖子，淋1圈广东米酒，再焗8分钟。出锅前家里有条件的撒上1把春发，这样做的胡椒鸡煲鲜嫩入味，喜欢的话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6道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广东人吃鸡最经典的做法就是白切，但很多人做白切鸡做的又老又柴，一点也不好吃，是因为你们第一步就做错了。首先鸡一定要选用这种颗粒分明、皮肉紧致的农家散养走地鸡，撒上盐巴，再给它全身上下涂抹均匀，去除表面污垢后冲洗干净。准备泡鸡的水，放入葱姜、黄栀子，等水煮开后把火关到最小，然后把鸡放进去，3起3下使鸡肉内外均匀受热。白切鸡是浸泡出来的，切记千万不能开大火，保持水温微微冒气泡即可。浸泡25分钟后捞出，再过一遍冷水，把鸡剁成块，再调2个酱汁，一是姜葱酱，用姜蓉搭配葱花，浇上热油，调料只放盐，其他调料都不用放。2是沙姜葱油汁，沙姜搭配红葱头，浇上热油，调料只放生抽和少许芝麻油，搅拌均匀即可。一道鲜香滑嫩的广东经典名菜白切鸡就做好了，喜欢吃鸡的就收藏做起来吧。第7道，这是我们广东人从3岁吃到80岁的沙姜葱油鸡，一滴水都不用放，比龙肉还好吃，做法还很简单。锅中油热，放入葱蒜，煸炒出香味。新鲜的鸡是不需要腌制的，清洗干净直接倒入锅中，盖上盖子，沿锅边淋上1圈料酒或者米酒，中火焗7、8分钟。空碗中放入沙姜、红葱头，1000度热油激发出香味，放1勺生抽、蚝油，搅拌均匀。鸡肉焗得差不多之后，
再铺上刚刚调好的料汁，全程不用加一滴水，继续扣盖，用小火焗个5-6分钟就可以了。肉质嫩滑，香味扑鼻，喜欢你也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小红书